娱乐中心综合报道，日本 AKB48 海外姐妹团蒂姆 TP 由金牌音乐制作人陈子红接手领军，日前选拔出12位成员携手发行首张 EP《勇往直前》，本周明星见。韩首邀请到他们来和网友互动玩乐，秀在3月15日下午5点锁定托迪星光云粉丝团。图好言娱乐明星键盘手本周邀请 AKB48 蒂姆 TP 成员陈诗雅、阿布玛利亚、刘雨晴、邱品涵、曾诗雨和潘姿怡来和网友们见面，六人即将面临最残酷的考验，不只要进行真心话爆料大会，还要对学子 AKB48 致敬，挑战日本综艺游戏日称昆虫吸香扑，相信看过的大家都会头皮发毛，究竟 AKB48 太阿MTP 能不能安然走出摄影棚呢？喜欢他们的粉丝一定要收看明星键盘手，替他们加油啊！日本综艺节目 AKB48 挑战昆虫吸香扑图，翻摄自 YouTube 明星键盘手，由记者关韶文主持。3月15日下午5点，请锁定托迪星光云粉丝团与 APP 直播，就有机会跟演员互动，一起聊天，一起玩哦。